我要吃红烧肉，没有。炸醋鱼，没有。臭豆腐，没有。米饭也没有。怎么什么都没有啊？王后，我要吃红烧肉、糖醋鱼、臭豆腐和大米饭。没问题，给你。太好了，王后，谢谢你。这不是有饭吗？为什么不给我们打饭？面对绕口令才能打饭。如果能闯关成功，就能像贝尔一样，想吃什么就吃什么。我们要参加。第一关简单模式，请念出黑板上的绕口令。我先来。这几天天天天气不好。回答正确。下一个，今天下雨，我骑车差点摔倒，好在我一把把住了。用粉碎机粉碎粉碎机粉碎机，会被粉碎机粉碎吗？最后一个，这个好难呀，我不会。别担心，这个我会。校长说，校服上除了校徽，别别别的，让你们别别别的，别别别的，你非别别的。完全正确。下面进入第二关，绕口令第二关，普通模式。根据提示说出绕口令。第一个，河。哥哥弟弟坡前坐，坡上卧着一只鹅，坡下流着一条河。哥哥说哥哥的河，弟弟说白白的鹅。鹅要过河，河要渡鹅，不知是鹅过河还是河渡鹅。第二个，哥哥。多多和哥哥坐下分果果，哥哥让多多，多多让哥哥，都说要小个，外婆乐呵呵。第三个，说出带有人名的绕口令。奶奶有个兰兰，兰兰揉着盘盘，盘盘放着碗碗，碗碗扣着饭饭，奶奶翻了兰兰，兰兰扣了盘盘，盘盘打了碗碗，碗碗撒了饭饭。哦，兄妹，你真厉害！你这个没什么嘛。最后一个，说出带有天体的绕口令。月亮走，我也走，我给月亮踢竹篓，竹篓里面装豆豆，送给月亮上的小恒恒。说的都很好，下面进入第三关，最后一关，困难模式。根据前几句说出后面的内容。夸青蛙叫呱呱，西瓜地里看西瓜，西瓜夸青蛙背呱呱，青蛙夸西瓜长得大。粉红墙上画凤凰，凤凰画在粉红墙，红凤凰粉凤凰，红粉凤凰花凤凰。会炖我的炖冻豆腐，就来炖我的炖冻豆腐。不会炖我的炖冻豆腐，就别炖我的炖冻豆腐。要是蝗虫会炖我的炖冻豆腐，炖坏了我的炖冻豆腐，就吃不成我的炖冻豆腐。人要是行，这是什么绕口令呀？我怎么不知道？我也没听过。我好像听过，可是现在忘记了，这可怎么办？杨木王，你再仔细想想，肯定能想起来。哎呀，这么简单都不会，还是我来吧。姐姐，别，人要是行，干一行行一行，一行行行行行；要是不行，干一行不行一行，一行不行行行不行。哈哈，我答完了。很遗憾，你们闯关失败，这不公平，都是因为被人捣乱才会失败的。我们要求重新闯关。好吧，那就再给你们一次机会。耶，太好了！小朋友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啊，今天天气真好。是呀，今天天气真好。妈妈，我们吃什么？吃什么？妈妈，你怎么学我说话？说话。皇后妈妈，这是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大雪姐姐，这个单词我不认识。这是 dog， 这是小狗的意思。你跟我读 dog。dog。读对了，你真棒！你真棒，小新，谢谢你夸奖我。夸奖我。小新，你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完了，小新也变成这样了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知道了，是重复，千万不能重复别人的话。别人的话。白雪，你怎么还不去上学呀？快要迟到了。学校。糟了，跟我读，床前明月光。不能读，不能读。白雪，你在干什么？快坐下上课。老师，如果重复别人说过的话，就会变成这个人的复读机，所以不能读。不能读，什么乱七八糟的。白雪，你别胡说，大家跟我读，床前明月光。床前明月光。白雪，你还不快坐下。快坐下。大家也变成复读机了，这个怎么办？怎么办？白雪，老师的话也不听，真是太过分了，给我叫家长。叫家长。不要，不要。什么？不要？完了，老师也重复我的话了，这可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不行，我得赶紧去找凯琳阿姨。找凯琳阿姨。找凯琳阿姨。凯琳阿姨到底在哪儿呀？怎么到处都找不到？找不到，找不到。你好。你好。完了，我也重复别人的话了。你好。你好。白雪，是你找我吧？找我吗？找我吗？找我吗？看来我还是来晚了。白雪，别害怕，我这就救你们。乌拉拉，恢复魔法。终于恢复正常了，凯琳阿姨，是你救了我们吗？白雪姐姐，发生什么事呢？事情是这样的，我也正在调查原因呢。变成复读机，听起来好好玩呀。好玩吗？我可不想变成这样。我也不想。大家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，我在发明复读空气的时候发生了泄露，才会这样的。复读空气那是什么东西？是一种能自动记录说话内容的气体。对不起，这都是我的错，以后再也不会这样了。凯琳阿姨，
你也不是故意的，我们原谅你了。谢谢你们，以后有什么困难尽管找我。既然大家都没事，那我们回去接着上课吧。什么？不要了。妈妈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事情解决了，我们回家吧。回家吧。糟糕，我怎么忘记了？我和妈妈还没恢复呢。凯琳阿姨，快回来，我需要你。需要你。白姐姐，等等我。大家别忘了点赞关注哦。下课了，快闭眼。怎么了？大宝，快闭上。嘘，别说话，他来了。上课了，大家可以睁眼了。不好，我有纸条了。还有我，咱们，我不想去。我也不想去。这是怎么了？有纸条又怎么了？我不明白。大宝，你记住，以后只要下课了就得闭眼，上课铃没打之前不能睁开，要不然会出大事的。我知道了。白雪姐姐，为什么你们会有纸条，我和熊妹怎么没有？闭眼之后来的那个人，他只要在谁的位置上留下纸条，谁就必须去找到他，要不然，要不然怎么了？白二姐，你快说呀！要不然那个人以后就不能留在通货王国了。什么？幸好我没有纸条，好爸爸。大宝，其实也没那么可怕，我们只要找出他就好了。说的容易，我们怎么找？连他叫什么、长什么样子都不知道。那你们为什么不睁开眼看看呢？大宝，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千万不能睁眼，从来没有人睁开眼看过他长什么样子，大家都不敢。好吧，我知道了。不好，怎么又下课了？大家快闭眼！我感觉那个人走了，我能睁开眼睛了吧？不行，大宝，没有上课之前都是不能睁眼的。好吧。下课了，大家可以睁眼了。什么？我这里怎么会有纸条？我不要，不要！还有我，这次我也被选中了。我不要被选中，我不要去找他。听见，我们四个都要去找他了。我们快行动起来吧！要是三天之后找不到他，我们就惨了。对，我们快走。连往哪儿走都不知道，我们肯定三天都找不到他了。还有人会给我们线索的，大家别着急。什么？我也能响铃，是黑眼人给我们线索了，大家快闭眼。大家可以睁眼了，快看，有线索，是图片。这只能看见有一栋房子，别的什么也没有。大家都看一看，有没有认识这个房子的？这个房子我好像在哪里见过。我想起来了，这是艾莎的房子。怎么会是艾莎家？走，我们去看看。艾莎，你有没有线索要给我们？线索？对，黑眼人给了我们你们家的房子线索，你有线索给我们吗？对了，今天我在我家房子周围发现了这个，是另一张图片，我们把这两张图合起来看看。艾莎，怎么你家旁边还有一家？没错，这间小精灵家在我旁边住，不过现在他搬家了。不会是小精灵吧？我们去找小精灵。小精灵，你不会就是我们要找的黑影人吧？我可不是。我就说不可能。黑影人不是我，但是的确是我给你们留的线索。什么？这是怎么回事？因为是我让黑影人这么干的。这是童话王国一年一次的子民考核，恭喜你们通过考核。什么？你是说之前发生的一切都是在考核我们？是啊，你们能鼓足勇气通过线索找到我，我十分开心。我宣布，你们明年还能做童话王国的子民。耶，太好了！点赞关注我，我们下次再见。天空跑酷马上开始，选择你们的飞行道具。啊，七彩翅膀好好看呀，我想选它。让开，七彩翅膀是我的。我要这个飞碟。白雪，只剩下这个大西瓜了。那我就选这个大西瓜吧。白雪，你输定了，你的大西瓜肯定不是我们的对手。好了，天空跑酷开始。我们出发了！你们的速度太慢了，我先走一步。里面是我的，追上去！西瓜，你飞快点！这已经是我最快的速度了。啊，那我岂不是要当最后一名了？白雪，别担心，因为我们天空跑酷可是有很多陷阱的。哇塞，好多金币呀！让我把它们都吃掉。吃得我好饱啊！主人，你怎么突然变这么重啊？我飞不动了。艾莎吃掉了所有金币，现在变得重，七彩翅膀的速度大大降低。可恶可恶，都是我的了。飞碟，冲冲冲！我躲我躲。烟雾弹根本碰不到我。飞碟，别动，我不有问题，我们快躲开。七彩宝箱里面肯定是好东西，我们看看看是什么。大宝获得七彩宝箱，飞碟速度提升。飞碟飞得更快了，里面肯定是我的了。我飞，
蓝山怎么飞得这么慢啊？我要超过你了。主人，我好累啊，我飞不动了，我要休息一下。好吧，那我们去云朵上休息一下吧。站到了，站到了，我要和你融合在一起。啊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白雪碰到了计划云朵，机关飞行道具现在计划。哎，这里怎么有一个洞啊？是我出不去了。白雪，看来你是最后一名了。主人，我现在恢复健康了，我可以飞得很快了。第一名是我暗杀的，我们冲。哥，我马上就到终点了，你就是我大宝的了。别在这做梦了，第一名是我的。可是我才是第一名啊。神龙冲。恭喜白雪，你是第一名，大宝第二名，艾莎第三名。啊，可不可恶，白雪，都怪你，是你撞到了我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白雪的飞行道具不是西瓜吗？怎么变成了神龙啊？白雪作弊，请问仙子，第一名应该是我的。是我的，应该是我的。我就是西瓜呀，只不过我从西瓜进化成了神龙而已。好了，你们别吵了，友谊第一，比赛第二。身为童话王国的子民，你们要做出表率，不能让大家看笑话。对不起，精灵仙子，我们错了。